好大一只飞机！你看它这个航线怎么这么清楚，这么长？之前不是一下就没了吗？今天这个航线怎么是这样的？竖着再来一下，看一下，这么长，这么长，而且后面的这个，这叫啥？这叫尾气，这叫排放的这个东西，平常不是一下就散掉了吗？今天你看，这么长，什么原因？这么神奇的吗？还是那不是风筝，是超人？不对，飞机。你看那一圈，跟吐泡泡一样。大鹅在吃草，在刷牙吗？嘎嘎！哇，它在哈我，嘎嘎，嘎嘎！我去，在哈我，我要走，别追着我逗我。前两天晒得有点厉害了，就是把直接那个上身脱光裸晒。前两天的话，每天到3、4点那会儿能晒1个小时左右，1个多小时。结果是把身上都晒红了，脸、胳膊都没事儿。他就是平常一直在晒，好像晒习惯了，但是，这个肚子的话，还是比较那个，比较娇气的，该晒伤了，晒红了，还稍微有点疼。这两天恢复的差不多了。其实我看有些人在晒，我也试了试，他们可能已经晒习惯了，所以晒不伤。我这没怎么晒，太阳有点大，结果晒成这样了。不过问题不大，以后晒的时候稍微时间短一点，不过晒起来是真舒服。一太舒服的话，就有点这个得意忘形，晒过了。看下面这个墙上，挺好看的。然后这边墙上的话，这两天可能还没长起来，不过已经长了一些了。等再过几天的话，估计到处都绿了，应该特别好看。是一个草墙、花墙，下面长的其实还已经挺多的了。好，这会儿回吧。他砍了这么多的竹子，我以前特别想要这样的竹子，我们那边是不产这种竹子的，想找个当鱼竿，但是基本找不上。现在的话，早都不钓鱼了。我们以前老家是有条小河的，小河里面大鱼不容易钓，小鱼的话太容易钓了。和点面，用那个面疙瘩，下去一会儿就有鱼吃，钓上那种小鱼。然后那个鱼钩的话，当时没钱买鱼钩，没有零花钱，就用那个针，把我妈的那个针头上烧红，然后用那个钳子，窝一下，窝成一个圈儿，窝成一个钩。用这个钩的话钓鱼也能钓，也不是不能钓。然后那个鱼漂的话，这个也挺好看的。然后鱼漂的话，就用那个杆子，随便找个那个玉米的那个玉米的，或者说其他轻的吧，一个杆儿。杆儿的话，它那个鱼漂不起来的。再找一个，要有个重物的。重物的话，找一点那个铅，或者找一点那个铝，反正是软软的那种铜还是啥。找个那个软软的。它那有那种，那时候我们家有个工具房，然后里面那种有一些东西，或者说直接绑一个那个螺母，每次扔河里的时候就咚的一声，可搞笑了。因为那个漂子比较大，不够重的话压不下去，所以你那个重物比较重，有时候就是像木质那么大的个螺母，扔到水里面咚的一声。不过那样的话钓鱼主要是那河里面鱼多，尤其是小鱼，1、2寸的那种
不是1两寸，那就是10厘米吧，10厘米好像就1寸，就是1两寸的那种小鱼，特别好钓，小鲫鱼。那个河里面还是挺多鱼的。好，先这样，拜拜。嘎嘎，嘎嘎，嘎嘎嘎，过来，嘎嘎，过来，嘎嘎嘎，嘎嘎嘎嘎，过来，嘎嘎嘎，嘎嘎嘎嘎，嘎嘎嘎嘎，嘎嘎嘎，嘎嘎，嘎嘎嘎，还有2只。